我是台新梦想家林俊杰，担任控球后卫。Together, one, two, three. Yeah, let's go, baby, let's go. Let's go. Let's go.从国中开始，然后接触篮球，就是我国中教练他很喜欢原住民的小朋友，然后他就到仁爱乡的每个小学，然后去问，然后一开始爸妈也是不怎么赞成，因为很多部落小朋友去了市区之后，然后都交到坏朋友嘛，然后都学到不好的，然后爸妈也非常反对。可是我那时候自己坚持，然后想要去，真的还要有趣，就是国中就是打篮球，然后你也不会做其他事情，你也不会交到坏朋友，因为你整天跟着队友在一起，然后也不会有其他时间可以做其他事情，然后就很专心的在打篮球，没有说服，就很任性，就是想要去跟他们说，就是我就是要去那个普里国中打球。一开始讲一两次都没办法，然后后面就是跟我讲说没关系啊，你去啊，然后如果撑不住就转回来就好了，对吧？然后我就想说反正都去了，就认真打看看，打给他们看，对吧？国一国二就是完全上不了场，然后我就自己一开始很想放弃，因为从我家到市区蛮远，然后每天早上通车，然后早上练球，然后中午上就是上课完之后再接练球，然后练球，然后又要冲去公车站，然后再回家这样。然后那时候回家吃完饭，洗完澡就马上就睡着了，然后就隔天5:30要起来。然后一开始一二年级真的都没有机会可以上场，但是就是一直很认真的做一些。就场上会做到的东西，然后就自己在慢慢在旁边看学长怎么做，然后看他们比赛，然后真的是到国三才有机会，因为国一国二教练也没有看好啊。国一国二那时候蛮胖的，就那时候跑体能都跑不过，然后后来国二升国三的时候，教练就说这是你最后一年，然后他想要看到我想要打的那种性那个决心。就那时候就开始，就是暑假很认真，然后体能也都跑过，然后基本动作也做比别人多，这样，然后才有机会上场。国中、高中、大学这不同阶段，然后到职业队，其实都会遇到瓶颈，因为真的是我的身高上去，然后会想说遇到更好的中锋，然后就会一开始都会遇到挫折，但。不会这么容易被打败，就是会尽可能说哦，可以想一下，然后要怎么练，然后有什么更好的出手机会，然后再钻研更多技术。然后我自己也会看一些国际赛的矮后卫，就他们如何在场上生存，然后就是看那些影片，然后自己在训练。在我低潮的时候，凯哥都会每一场我打不好的时候，他都跟我说，就我打再烂，我自己都知道很烂，但是凯哥会说其实还好，对，就是他那个鼓励，他这球其实还好，他说再做一些修正应该会更好。可是我那时候自己都知道真的很烂，打得真的很烂，但是在那时候还有人给你信心，那真的是很大的鼓励。转换快攻，完全没有人守。哇，这是单节第四颗三分球，碰挡的林俊杰。哇，又拉起三分球，就要考验上面两位后卫的补防速度了。阿吉又是一个三分球，林俊杰个人单场39分的进账，刷新了个人纪录，也是 Plus League 本土球员一个新高的得分纪录。那一场真的是给我一个蛮大的信心。对啊，就是其实我自己也怀疑自己说
到底能不能，因为之前表现真的没有这么好，然后就是那一场之后就是会告诉自己说我自己是可以做到的，就是打破自己的怀疑。对啊，那第一季确实打挣扎一点，然后刚开始的时候上时间都不多嘛，那我记得也是有一场三十几分开始爆发，那大家看到他哇，阿吉教练吓到哇，阿吉也可以，但是觉得说还有这个得分能力，看就是跟他的外表是差非常多的。那但其实他大学然后中华队白队，其实大家都看得出来他是一个很会得分的球员。And I think that he, you know, he was a little bit nervous today, and you could see that, and it's very normal for, you know, for a first-year player, for a rookie, right? So, very important for him. But, you know, I think he struggled a little bit. I think the nerves showed, but it was good because later in the game, he came in and made some plays, and he sat on the bench and thought about it a little bit. And I think that he kind of earned some confidence back in, for himself and even for the group. So I think it finished, maybe it was rough to start for him, but it finished well for him.And I feel bad for him too, because I speak fast and I speak quickly, and he doesn't obviously know English, right? So sometimes there's this guy yelling at him in another language, right? 补强的方面，当然我知道他在休赛季期间的时候，其实我们的立中哥有帮他安排英文的家教，他也非常的努力在学习。那真的感觉到他整体的效果，有达到说，其实教练在讲话的过程中，可能去年球季的时候他可能会看着我比较多，可是今年球季他其实会主要想看着教练，两个人之间会产生一种交流的感觉。那当然有些他听不懂还是会来问我，可是真的可以感觉到说，当然教练也觉得说，不管是对英文对体系的了解，让他们可以沟通可以更顺畅，所以真的可以看到阿杰这方面真的下了很多苦功。要很感谢立中哥，就因为他第一季时候就有看到我没办法跟教练在场上有可以沟通这样，然后就要透过翻译，然后他就说那不然就是休赛季的时候那安排一个老师给你，然后让你上英文，然后我觉得对我蛮大的帮助，就是不会像第一季就是完全听不懂，就是到现在就是很临时的时候教练喊的战术或他要表达的东西我比较能接收，然后就不用再我冲去场边然后跟翻译还有教练在讲，就是他临时的时候就他可以直接喊我就可以听懂，但我觉得这是今赛季外进步最多的吧。永生啊，他很爱随堂考啊，然后问这就有时候在路上就说，哎，这什么意思？就这样问，我他这样问一次，然后我不会，然后就他跟我讲过之后，就会印象特别深刻，就会完全记得。我觉得他最大的进步反而是他的表达，今年变得很敢讲说他希望可以做什么，跟他想要做什么，跟他可以做什么。所以我觉得他在场上的时候跟他的队友的化学效应，我觉得今年来讲是变得非常好，因为他可以让他的队友知道他想要做什么，所以间接的就会影响到他的进攻端跟防守端，就是会有更不一样的表现，而且是更好的表现。怎么样，队友就是。个性好嘛，然后纯真天真的一个大男孩，对吧？但其实真的相处起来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对吧？只要他敢跟我们聊天，都没问题。我觉得他还蛮闷骚的，就是他就是平常我们不讲话，就觉得他很可爱啊，然后是不是就是不太会表达。但其实他还蛮闷骚，他常常会讲一些还蛮幽默的话，然后就跟队友有时候。就像有时候会聊天，就觉得哎，他是还蛮幽默的，就还蛮闷骚的。The next thing was his pick and roll defense. Teams attack him. He's small and he's light, so teams attack him and pick on him. So we had to not only make it a team scheme where the team was aware, but actually has to be better and needed to be better. And we think he's made improvements. We think he can still make a lot of improvements in this area. But yeah, those two areas, confidence, aggression, and then pick and roll defense.One-on-one defense were major areas for him to focus on, and we think he's made improvements in both for sure. 就是上半身的力量，因为我觉得他的训练室这边有给他的课表是不一样，但我觉得他今年是身体的强壮度明显，我觉得他明显进跟第一年比起来的话，我觉得进步很多，就他身材的厚实度跟他的肌肉量是有增加。加强，我觉得他就是属于比较像进攻型的后卫，对，但。其实觉得
有些空档可以传的，可以传，是不是阿锦？博云哥他是跟我同一个位置的，他是比较偏组织型那种，因为就刚好就是我比较缺乏的那个方面，因为我都是通常都只有看一边，然后他就会告诉我说，其实还有其他地方可以再等一下，然后时机会更好。我觉得这帮助我蛮多，就是今年视野有变好一点，好一点吗？对吧？就是这些小技巧能成长这么多，就是去模仿，去偷学别人。像国高中都是一开始都是从板凳出发，然后就是看到上面学长他有什么很好的，就是可以值得学习的，我都会自己练完球，然后投练，然后去问他们。我觉得问这种是不会丢脸，就是你问他，你学会了，这就是你的东西，然后你就再把它练到更好。因为那个活动是我打球这么久，然后第一次参加这种活动，然后刚好也是去我自己的部落，我自己的家乡，然后那时候就特别感动，因为自己也是，我看他们这样，就是我就小时候也是这种，跟他们一样，就是喜欢打球，但是可能想法不一样，因为他们都会觉得说，那就是在部落长大就好了，就不用去外面，就他们不敢踏出这一步啊。然后我就想要告诉他们说，就是可以勇敢踏出这一步，然后我觉得生活会变得很不一样，就是即使你踏出去了，挑战失败，但你会收获到很多东西。His shot making is still huge for us. His speed and his quickness is, I don't think there's a faster guard in the league, you know, especially in between 3-point lines. He can really spark us and create open shots for us. So, yeah, I think he's improved a lot. I love coaching Achi. The guys love playing with Achi. And, he's a big reason why we're at the top of the league right now. I really think he's a high level basketball player, not just in Taiwan. I really think he's good. And so I think, you know, as long as he keeps working on his game every day, he keeps accepting the coaching, which we know he will, I think he can be a top player in the league. So I think the sky is the limit for Achi this year. I really believe that.